先冷静儿，让病人注意你。你再努力也没用，没有盆是不可能在这里扎根的。哇，你好厉害呀，这里都能长出来。厉害什么呀，好不容易扎了根，结果还是那么格格不入。怎么会呢，其实这里很喜欢你的，不信吗，你听啊。你很棒，你很棒啊，要加油啊，要加油啊，要加油啊。哇，这里不会辜负每个努力生长的生命，所以要努力绽放哦。这是你送给我的礼物吗？谢谢你。小松鼠，谢谢你愿意做我的朋友。我从小身体就不好，其他小朋友都不愿意陪我一起玩。我只有你这一个好朋友，我们以后要一直在一起哦。